知道了，你就在台球厅等着我吧啊！先不跟你说了，挂了。哎，思月啊，你不是在训练营吗？是啊，你帮我个忙，看好小怪兽。哎，同学们，我这周末办生日会，你们一起来呗。来呀，都有谁啊？就我丁倩，还有10班一个女生，就我们3个，你们大家都一起来呗啊！好，他俩就玩这题，你来吧。我说阿迪，你生日会都干嘛呀？我生日会啊，我生日会就唱歌、吃饭、打台球，反正你们想干嘛干嘛，你们消费我爸买单啊！哇！真的假的？你别骗我妈！骗你干嘛？我证明，去年排场比这次还大，讲道理还挺有意思的。那你算我一个。算你一个。你们还有谁记得来找我啊？下课找我啊！找我啊！下课来找我，听到没？哟，娘娘，您这是要过大寿呀？阵容不小呢吗？知不知道国庆之后马上就要月考了啊？一个个是能考满分啊，还是怎么着？能吗？不能还不老实点儿，回去写作业去。哟，你俩醒了？来啦！谢谢。沙迪、可可，快进来。哦，不用换鞋，不用换鞋，我刚在拖地呢。快进去吧。你们先坐。你家没人吗？哦，我妈带我弟弟出去了，我爸爸回客山了。你们怎么来了？来找你陪我过生日啊？上次舅妈训完你不是说不办了吗？你别说了，宋子琪那个狗东西一点反应都没有。但是，这不妨碍我们3个人一起出去玩啊？可是我还有好多作业没写完。你疯了吗？今天我过生日哎，丁宪。对啊，实在不行你把作业带过去写呗。也行，那我们走吧。哎，丁宪，你就打算穿这身衣服跟我们过生日去啊？你这身衣服怎么了？我就知道，还要准备好。给，穿上吧。这是什么？你过生日，我穿它干嘛呀？反正我穿了也没人看啊，你试试呗。哦，哎，等一下，又怎么了？你这锅盖头怎么回事啊？别提了，还能是怎么回事？哎呦，好了，我帮你搞一下，走。啊？怎么搞？帮你把锅盖头再修一下。啊？那他会不会又……你们再这样，我就回去了。这是我过得最没有意思的一个生日了，我也太惨了吧！哎，要不我陪你去逛街？没意思，那去游乐园？也没意思。那你到底要干嘛我想要呀？热闹，我想要聚会，我想要他能陪我出去玩嘛。
就知道你们在这儿呢。哎，你们过生日吗？人呢？生日会取消了。啊？你不是不来吗？我为什么不来啊？你每年生日我都在啊。喏，送你的礼物。今年别再向我要了啊。嗯。哎呦，你咋了，姑奶奶？哎，他就是想要热闹，想要聚会，想要大家陪他一起玩。哎，我以为多大的事儿呢。走，跟我唱歌去，我把班上的同学给你联系联系，多凑几个人。真的？嗯。好啊，谢谢，我们一起去吧。你们去吧，我要先把这试卷写完。我今天过生日哎，我想你跟我一起嘛。而且我也不会唱歌，我怕去了扫你们兴。等我这次月考考完，我一定补偿你，我发誓。哎，你就让他先回家吧，省得家人担心。那好吧，那你一个人回家注意安全啊。我们先走了啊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周4月，马上就要月考了。如果这次没考好的话，爸妈可能会把我转到文科班去。我好紧张啊！给我拿2个。好的。来，给你拿好，谢谢。走吧。你好，我要一瓶水。啊，好的。给你钱，拿好。好，谢谢。嗯。你好，要喝点什么吗？给我一瓶水。好。手机在这儿呢。小汤，你别跑！喂，怎么了4月，明显被人跟了。他在哪儿？我先过去，你去找人。小汤，把手机还给我！我要是不还呢？哎，哥，你来了。啊？是你。哎！哎，站住！回来！赶紧下来！别跑！回来！哎，站住！给我回来！朱子琪，你快过来，出事儿了！干嘛呢？哦，你就是上次那个。我跟你讲，今天这事儿跟你没关，赶紧走。我要是不走呢？哎，干什么？动手了！没事吧？你瞧那防守。来了。
了。思月，嘛呢？不想死就滚！走，走。丁轩，谢谢，你没事吧？担心死我了。我先送他回去啊。我们也赶紧撤吧，等会儿人家摇人了。走吧。不是啊，你过吗？陪你回去过生日，唱歌嘛，走。好了，赶紧上去吧。你有没有受伤啊？没有，怎么可能？你放心吧，他们以后都不敢再来找你了。你是怎么找到我的？蒋晨偶然发现有人跟着你，就给我打了一个电话。我给你发的短信你看到了吗？看到了。你呢，就放轻松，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了。上次数学周测我的成绩不错，所以这次月考应该问题不大。那看来没有我在，你也是可以考得很好的嘛。那当然。不是。有你在的话，会更好的。好啦，赶紧上去吧。好。周苏月，你一定能考好的。我也一定会留在理科班的。加油！加油！我走啦。妈，你吓死我了！你还知道回来呀？你这穿的谁的衣服？我们班同学的，他今天过生日，我们就约着一起出去了。好啊，你这马上就要月考了，你要是考不好的话……知道了，妈，我会学习的。喂，你回去了吗？啊，我在宿舍呢。
那你回去有没有挨骂呀？怎么可能？老师他们根本没发现。那就好，听到你没事我就放心了。你不是说你要学习吗？私自离开训练营是要取消你资格的，你知不知道啊？你去哪儿了？你到底说不说？你不说，你现在就去给我跑10圈，反省反省。